我一向认为基督教是属于西方人的宗教，但自从我参加了启发过后，就彻底改变了这个想法。我不爱读书，也不是读书的料子，所以我的课业成绩一向来都不理想，甚至到了不知如何继续学业的地步。当时我有位女友，她是位基督徒，她要我尝试向上帝祷告。我听了她的建议之后，尝试了祷告。奇妙的是，我的成绩因为祷告而有所进步了。基督教就是祷告，这就是我当时对基督信仰的看法。因此，每当需要帮助时，我都会以祷告来作为我寻求资助的工具。但即使我常祷告，我仍然不认识这位上帝，他是谁？他是个什么样的神？不久后，我开始参加女朋友的教会活动。当时她的教会即将要开办启发，而我也被邀请参加课程。在启发里，有食物、讲座和讨论。每个星期，我都固定参与启发，因为它能够让我更了解基督教信仰和关于上帝的事。我从来没有想过，一个素未谋面的神竟然可以挑起那么多话题让我们去探讨。在启发周末营里，有一个课程是关于圣灵的环节。在那时，我做了个祷告。这一次我并没有为我的成绩来祈求，而是希望上帝能感动我的心，让我能经历神的触动。在祷告中，上帝奇迹般地感动了我，我甚至感觉神对我说，我从未放弃过你。对我来说，那是个非常珍贵的时刻。从前的我总是把上帝的赐福当作是理所当然的，但原来上帝的爱竟然是如此真实和伟大。他的触动让我真实感受到他的存在，这让我对过去的无知感到十分的愧疚。如果要我形容启发，我会说启发是一个可以转换生命的课程。你想要体验启发吗？